10月14日，中国女排面对美国队打得并不轻松。尽管几天前中国女排刚刚击败过对手，如今再次相遇美国队，让人十分难缠，将两局两队打成1-1。第三局中国女排和美国队打得难解难分，但都没有拉大分差。中国队今日失误较多，持平之后曾春蕾发球直接得分，中国队实现了反超，但是随后曾春蕾发球出界，比分来到11-11，朱婷后三得手，中国队再次反超，此后中国队连丢三分，郎平指导再次叫出暂停，美国队一波5-0的攻势将优势不断扩大，并以16-12领先，进入第二次技术暂停，上来美国队继续得分，这是美国队连续得到的第6分。随后朱婷扣球得分，帮助中国队止住颓势，此后比分迫近至15-18，但对手稳住局面，此后两队互有得分，比分来到17-22。李盈盈替补登场，换下张常宁，曾春蕾随即吊球得手，此后美国队叫暂停。第三局中国女排还是输了，对手拿到24-19的下点，不会错过如此多的机会，美国队25-20拿下，局分反超中国女排来到2-1。第四局中国女排开启了逆转的节奏，李盈盈大放异彩，在经过第四局艰难的角逐后，局末连续拿到2分，艰难拿下生死局。第五局美国队制造的威胁就不大了，中国女排3-2逆转了美国队，李盈盈再次扮演骑兵，她此役发挥出色，尤其在关键时刻连续得分。在接受央视采访时，李盈盈谈到球队也是希望年轻球员的冲劲来带动球队的进攻，此外郎导让我往高点打，不要死打，另外那次单人拦网也拦住了对手的进攻，这场比赛还是球队在赛前的准备工作比较充分，做好了打5局的准备。从此番发言，李盈盈揭示了中国队逆转美国队的绝招，而郎平指导的战术安排十分奏效，也让李盈盈解决了比赛。